欢迎收看豆豆快乐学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永盈。我们今天要做的东西绝对会让你少女心爆发。现在不是很多女生都很爱玩自拍吗？接下来呢，如果你自拍以后多了这个道具，会帮你加分很多。到底是什么神奇的道具呢？就过来，好，就是这个非常漂亮又浪漫的花圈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花圈哦，不是简单的发箍那么简单，因为下面还有缎带。好，稍微拿起来给大家看看哦。如果说你拍照的时候觉得好单调哦，就这样比个耶，比个小爱心，是不是不够看？接下来你就把花圈戴在自己的头上，然后再加上还有缎带的效果，整个是不是瞬间加分很多呢？但是到底这个发箍要怎么做啊？你知道吗？上面的花甚至是真花哎。好，我们今天请来我们的林老师来教我们如何动手 DIY 做花圈发箍。大家好，我是丽颖老师，今天来教大家这个立体干花来做这个发箍哈。首先我们要准备这个干的立体花，还有这个铁丝，还有包铁丝的纸胶。这些花通通都是真花哎，真的真的，它都是真的哦。我们已经处理过，所以它已经干燥了。好，还有夹子、缎带。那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，我们老师准备热熔枪。如果在家里面做的话，小朋友你可以用橡片胶、保丽龙胶都可以，只要粘得住，只是它时间会比较长一点，我们要按压一下就好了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先把这个铁丝拿起来，截成两段，大概到25公分左右，大概你的头发的这个一半，当发箍就可以了。好，把它剪下来。所以其实我们的发箍的基座呢，底座呢，就是那么一条可以折的铁丝。对，我们要两条哦。啊，为什么要两条呢？等一下，老师再告诉你为什么要两条。来，再一条。要一样的长度。对，一样的长度。好。哦，然后把它剪断。对，剪断之后你会发觉，你看像这样子两条，哈，从头尾巴这边开始，我们用这个绿色的纸胶带，哦，把它绑起来。对，把它绕起来，绕大概7-8公分左右就可以了。哦，好，再这样长度就好，我们就把它绕起来。哦，所以我们拿出我们的绿色的纸胶带，现在开始转圈圈，转圈圈，把两根绑在一起。虽然它会增加它的厚度，但是它毕竟还是细的，所以等一下老师会教大家怎么把中间的部分绑成宽的。等一下花材才可以粘得上去。对啊对啊，这铁丝看起来那么的细，怎么可能当我们的发箍固定得住呢？对，花材的话就可能没有办法粘上去，所以我们就把它绕绕。所以老师会选择两条铁丝，是因为如果只有一条铁丝的话会太过的细了。对，所以两条铁丝的话绑在一起，这个宽度是刚刚好的。对，我们就把它这个尾部的地方剪掉，先剪掉一小段。对，然后这个地方呢把它弯进来。哦，弯进来，这样才不会去勾到自己。嘿，那你把它弯进来，等一下还可以缠绕在那个缎带上面。哦，我们要把尾巴这边弯进来，把它用力往里面弯。好啊，另外一头也是哦，我们要做两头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要只缠大概7-8公分左右就好了。对对，中间给它镂空，太长就把它剪掉。一样把它缠绕起来，跟刚才一样的方式把它转圈圈缠绕起来。哎，但是老师，如果我们不用绿色的纸胶带的话，其实用其他的颜色应该也是可以的，对不对？当然可以啊，但是你不能用跟花不一样颜色哦，那就会很突兀哦。你要用你花里面有用到的颜色，像老师今天有用到玫瑰之类的就可以用到啦。哦，或者用到木头色。对对对，好，这样子再把它剪掉7-8公分，然后剪掉。好，这样子两头你看头尾都已经包好了。对，然后就把它转过来，再弯一下。可是为什么中间都不需要弄呢？要啊。老师现在就要教你们大家中间怎么弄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两条线稍微弄开一点点，大概0.5公分到1公分中间，不要那么的紧。对，你看这样子，要有这个宽度哦。等一下花才可以粘在这个宽度上，所以我们现在用纸胶带，就不要太用力缠了，我们要让它，对，我们要松松的缠，
这样子它才不会两个铁丝又缠在一起了。哦，所以告诉大家，其实在制作的过程当中，头尾要缠紧一点，对，可是中间要缠松一点。对，那你看我手指头都会放在中间，就让它松松的缠一个手指的宽度。哎，这样看上去它的宽度就有营造出来了，就不像两头那么的紧。对，要松一点。来，老师给你们看一下，嗯，有没有像这样子扁扁的？有没有这边扁扁的？尾巴是紧紧的，圆圆的，窄窄的。等一下，我们的花材可以粘在这个扁的这个地方。嗯 ，OK， 好，老师现在已经缠了一个，放在这边给大家看。缠完的话就会像老师的成品一样哦，对，一定要注意了，两边把它缠紧一点点，可是中间留宽一点点，对，然后旁边是圆的，有没有？好啊，这样做的话很难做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放哪里都不对，对不对？所以老师准备两个夹子，哦，先把它有一个固定的地方，你才可以放在桌上。啊，好聪明哦！接下来我们就可以一朵一朵的把干燥花粘上去，对。老师现在就要教你们大家中间怎么弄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两条线稍微弄开一点点，大概0.5公分到1公分中间，不要那么的挤。对，你看这样子，要有这个宽度哦。等一下花才可以粘在这个宽度上，所以我们现在用纸胶带，就不要太用力缠了，我们要让它，对，我们要松松的缠。这样子它才不会两个铁丝又缠在一起了。所以告诉大家，其实在制作的过程当中，头尾要缠紧一点，对，可是中间要缠松一点。对，那你看我手指头都会放在中间，就让它松松的缠一个手指的宽度。哎，这样看上去它的宽度就有营造出来了，就不像两头那么的紧。对，要松一点。来，老师给你们看一下，嗯，有没有像这样子扁扁的？有没有这边扁扁的，尾巴是紧紧的，圆圆的，窄窄的。等一下，我们的花材可以粘在这个扁的这个地方。嗯 ，OK， 好，老师现在已经缠了一个，放在这边给大家看。缠完的话就会像老师的成品一样哦。对，一定要注意了，两边把它缠紧一点点，可是中间留宽一点点。对，然后旁边是圆的，有没有？好啊，这样做的话很难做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放哪里都不对，对不对？所以老师准备两个夹子。哦，先把它有一个固定的地方，你才可以放在桌上。啊，好聪明哦！接下来我们就可以一朵一朵的把干燥花粘上去。对，好，把它立起来。嗯，好，然后要准备一只镊子。然后老师今天来介绍一下用的花材。嗯，来，老师今天的主角就是这个小玫瑰花。哇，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嗯，红色的小玫瑰。再来就是这个。大家常看到的绣球，绣球花，哎，蓝色的绣球。再来就是这个路边有时候会看到的海金沙，它会串成一大串，串在一些什么围篱呀、树藤下面啊，这个我们就可以好好的来利用，然后再配上一点白色的这个叶子，嗯，看起来五颜六色，银粉橘。好，来，再来的话，我们就会用到我们的热熔枪。首先呢，我希望把这个绿色铺底。所以我把绿色都挑起来粘在这个上面，放上去就好了。等于是说先把这些绿色的东西先把它全部粘上去，对，你不要粘到底哦，因为它在耳朵的后面的话会勾到头发，所以我们只要上半圈就可以了。哦，就像我们的成品一样，这边都不用粘哦，是从大概是这边开始慢慢的粘一圈绿绿的，然后接下来粘完绿色的部分就是轮到我们的花的部分了。对，好，不要用到手哦，因为热熔枪很烫，我们用镊子去按压一下就好了。所以在用热熔枪的时候，其实最好爸爸妈妈都在旁边嘛，因为如果被烫到的话，那就有危险哦。在家里面的话，就可以用橡片胶也没关系，不用用热熔枪没关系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现在已经一层一层的先把底部贴出来了。哦，老师刚刚忘记介绍一个很重要的花材。我们的千日红就是俗称的银鸭灰，我们的配角，很可爱的银鸭灰。等一下我们就把它点缀在粉红色的花中间。
哇，小心哦，尽量不要用手哦，手尽量不要接触到，对，然后还会有丝，对不对？丝再慢慢把它拉起来，甚至于你干了之后用剪刀剪掉都没有关系，不用用手下去弄。哦，我们现在已经可以先把一些些小花，对，粘上去了，让它平衡一点。好，放在这里好了。好，的确，花材的分布一定要比较均匀哦，不要说左边比较多，可能右边比较稀疏，最好是比较平均一点点。你看，因为老师用的话，底纸是用绿色的，所以你发觉它中间有点缝隙，也不会看得很奇怪。所以用绿色也是有它的道理哦，用绿色的发箍、绿色的缎带，其实是有一定的道理在的。当然了，老师，我想问，如果说我们要做大一点的花，或者是放大一点的花材上去，也是可以的，对不对？当然可以啊，但是你这个铁丝的部分，你可能就要用粗一点的。哦，那我可以缠绕三条铁丝或四条铁丝吗？可以，还有市面上的话，如果你可以买得到那个很便宜那种塑胶发箍，素色的，你就直接粘在上面就好了，你连铁丝都不用弄了，就直接买那种单一颜色的发箍，就可以当做是一个底座了。对，这样就很漂亮啦。哎，也好方便哦。而且那个都十元商店很多，甚至是这个宽度也不用自己调整，就可以买现成的。对，好，你看这个有加玫瑰花的，我们就把它放最上面。哇，大朵的玫瑰花一上去，看起来就更加的浪漫很多。对，你要全部都是花也可以，全部都是一圈都是花也是 OK 的，也是可以啊。好，这一朵大朵的给它放上来。可是还是要告诉大家，分布要均匀一点，不要所有的花都挤在左边，或所有的花都挤在右边。啊，你看，老师大朵的花会按压一下，哦，就怕它掉下来。对对对，因为它比较重，哎，我们就按一下，哎，它就粘住了。小朵的花比较快，那老师，我想问一下，如果用了热熔枪的话，有一些花的布局想要改变一下，像我不想贴这边了，我想要贴这边，那在撕下来的过程当中会不会？你可能要用剪刀剪哦，用它的根部的这个地方，用剪刀在根部这个地方，就不要把它硬拔下来。对对对，你一定要用剪刀剪，把它剪开来。好，这个有点，老师把这个拉丝的这个先把它剪掉，免得它上面都是丝。用橡片胶就比较不会有，哎，热熔枪比较会有这种问题。好，我们继续把它填满。但其实我们看到已经完成大概三分之二了。对。然后记得捏花的时候不要把花捏碎了。好，直接把它粘在这个花跟花的中间的地方。如果太大朵的花的话，你甚至于可以把它挤在花的屁股后面。再来放都可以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老是要用镊子嘛。如果说你用手的话，一不小心会被烫到，而且有可能花会被你捏碎。对，最好还是要拿一个小镊子来辅助，把花一朵一朵的粘上去。当然你要看颜色的分布，像老师的花，你看有粉红色、有绿色、有蓝色交杂在一起，看起来就会更加的显眼。你看我这个就去把它直接涂在这上面，看仔细咯，小朋友们涂上去，然后动作要快，再把它粘上去。粘上去，那如果大家看到有堪吸的部分，等它干了，我们可以拿剪刀把它剪掉。对对，我们等一下再来修饰它。好，这边的花都用完，只剩下花瓣也没关系哦，我们都还是可以继续把它用完。所以老师，如果有个别的花瓣像这样子，我们看到的不小心掉了一片花瓣的话，那是不是我们还是可以拿热熔胶把它粘上去？当然可以啊。不要浪费，把它组合起来都可以。但是组合的时候要小心，你可能就是捏着这个上面的地方，然后粘下面，粘一点点，对，粘下面，然后再把它放上去，轻轻的贴上去，它就粘住了。这样就粘住了，它就组合成原来的一朵花，而且看起来真的好像是真花哦，直接把它摘下来贴上去。对，来这里一样。粘在这上面，对不对？我就把它插进来花里面，放着就好了，不要去动它。这样它就固定住了。对，然后旁边再搭配上一这个银粉橘，
补这个洞的地方，你觉得哪里有空洞，就把它补上去。嗯，哇，整个花圈的样子都已经快要出现了。这个如果戴上去之后觉得哎不够丰富，我们都还可以继续再加。哦，老师，那我要问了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加一些像亮粉啊？像我们在文具店不是都可以买到一些比较大片圆圆的那种亮粉，可以撒在上面吗？撒在上面我是怕会掉。如果你真的需要用到那个的话，前的步骤就已经要把亮片弄在花上面了。哦，哎，你直接撒上去，戴下去就没了。哦，哎，它会掉下来哦。所以你一定要先把它粘在这个花上面才可以撒。嗯，大朵的我们还是朝上哈，放在中间的地方按压一下，按压几秒。OK， 好，你看上面都是一丝一丝的，对不对？这样很丑，我们就把它修剪一下。哦，如果说我们看到上面有热熔胶的坎隙，最后拿出剪刀把它通通剪光光，不要去扯它，扯它的话花瓣会掉。所以我们都是用剪的，把它剪掉，把它修剪干净，对，把它剪掉就好了。不过我要问老师了，如果说我们可以直接戴这个发箍在头上的话，为什么我们还需要缎带呢？哦，因为有的人他希望把它做成不是花环，是发箍，往直的。哦，直的。对，你直的你才可以绑在头发后面。哦。哎，你如果是花环，那只能套在上面而已。哦。所以像这样子成品的部分，我们稍微镜头看一下哦。底下呢其实还有缎带，所以缎带的话就起到一个固定的作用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可以把它绑在自己的头发后面，就算强风吹过来，它也不会这样乱晃，或者是移位置。所以告诉大家，其实我们还有一个最后的小步骤，就是要把缎带放在最后尾巴这边。对，好，我们检查一下，差不多都好了之后嘞，好，哎，这里还有一条，把它剪掉。哇哦！你看上面都是一丝一丝的，对不对？这样很丑，我们就把它修剪一下。哦，如果说我们看到上面有热熔胶的坎隙，最后拿出剪刀把它通通剪光光，不要去扯它，扯它的话花瓣会掉。所以我们都是用剪的，把它剪掉，要把它修剪干净，对，把它剪掉就好了。不过我要问老师了，如果说我们可以直接戴这个发箍在头上的话，为什么我们还需要缎带呢？哦，因为有的人他希望把它做成不是花环，是发箍，往直的。哦，直的。对，你直的你才可以绑在头发后面。哦。哎，你如果是花环，那只能套在上面而已。哦。所以像这样子成品的部分，我们稍微镜头看一下哦。底下呢其实还有缎带，所以缎带的话就起到一个固定的作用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可以把它绑在自己的头发后面，就算强风吹过来，它也不会这样乱晃，或者是移位置。所以告诉大家，其实我们还有一个最后的小步骤，就是要把缎带放在最后尾巴这边。对，好，我们检查一下，差不多都好了之后嘞，好，哎，这里还有一条，把它剪掉。哇哦！来，再来的话哈，我们可能要把这个弯，刚刚有说要把它折进来。我通常会往后折，哎，因为这样戴的话，往下折的话会比较好。往后折，比较不会勾到头发。对，你就把它勾往后，这个也是，稍微要用点力把它往后勾。那你如果觉得怕铁丝会去刺到头，通常我这头尾的地方，我都会把它绕得特别的厚，哦，这样就不会去勾到自己的脖子啊、头发之类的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我们就要开始把缎带弄上去，粉红色的缎带，对，然后把它勾在这个，绕在这个勾勾里面，绕在勾勾里面，两边都要绕进去，对，像这样子，来给大家看一下，绕在这个勾勾上面之后呢，你就可以按照你的头型下去调整它的大小，再来绑蝴蝶结。哦，所以其实我们应该这时候先要把这个发箍花圈戴在自己的头上，然后再来调整，说那紧一点，还是要松一点。那小朋友头比较小，我们就把它绑紧一点；大人的头比较大，我们就绑松一点。好，先把它绑起来。
所以老师在带的过程要特别小心吗？对，因为它是立体的干燥花，所以基本上它是真花，所以它还是会掉，所以还是要小心一点。如果要保存久一点的话，老师建议你在家里面弄那个食品用的干燥剂，放在盒子里面或放在那种塑胶袋绑起来都可以，它就可以维持非常久，发箍就可以放得比较久，对，几个月都没问题。哇，我们现在老师在帮这个缎带绑上一个大大的蝴蝶结，我们把它绑小一点会比较好绑。好，的确哦，这个发箍其实在摩擦的过程当中，你看就不小心掉了一片花瓣下来，所以大家还是要小心一点哦。然后再来绑，对，因为通常这个都是戴在头上绑的。这样才可以知道说我到底要宽，对，还是要到底要松一点。哇哦，接下来打上一个漂亮的蝴蝶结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就大功告成了。好，我们看到现在呢，我们手上拿着就是非常漂亮的花圈，特别是小朋友戴在头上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跟大家说好 special 不一样，因为你在外面是买不到的哦。重点是啊，刚才老师告诉我们说，如果说旁边这些花你觉得我不想要这种花，我可能要另外一种更加鲜艳一点的黄色的，我们就可以用剪刀把它剪下来。我们就可以把剪刀用剪刀把这些花剪下来，然后再把它贴上去。而且如果你觉得哈，这样子会不会保存没有多久时间花就枯萎了呢？老师也告诉大家，其实也可以放上一些干燥剂，对，来帮助我们的花环、我们的花圈保存更久一点。现在我手上的除了样品的，还有刚才老师做好的两个花圈在手上，是不是很漂亮呢？重点是与众不同，你戴上它不会有人跟你戴一模一样的花圈，不会有人跟你戴一模一样的发箍哦。我们今天也要谢谢老师教我们 DIY 手工花圈，其实没有那么的难啦，对不对？不会很难。我们今天谢谢林老师，我们多多快乐学堂下一次再见咯。好，拜拜。